Hello，各位大家好，我是 V，今天要来组装这盒 MGSD 风铃钢弹。哦，这台等很久啊。自从上次组了那台掉毛之后，就对 MGSD 这系列非常有好感，所以今天这台风铃我也相当期待了。那我们就事不宜迟，废话不多说，我们就始めましょう。板件数量总共12片，其中有3片小板件，其实以数量来说算不多。我很喜欢的银色内购板件，这次倒是蛮小片的，个人觉得相当可惜。身为完美分色的 MGSD 等级，贴纸的部分一样只给出了一张全身机体的标示贴纸。那我们就进组装时间。好的，各位，那我们这台风铃钢弹组装完毕了。那整个组装体验上，我个人觉得还好，就没有什么太多令人惊艳的地方。是有啦，但不多。可能是因为上次那台吊毛表现实在是太好，那台吊毛呢，我就是边组装边把玩很久。那这台我就没有边组边玩，我就咻，一下就结束了。快速看一下骨架，维持着风铃纤细手臂、粗壮大腿的形象，机械架构也有表现出来。我个人觉得万代有打算把这一次设计的骨架作为之后真的出 NG 1:100的基底。当然，如果能重新设计诠释得更完美，我也是蛮乐见的。装上外装甲后，整台的完成度非常高，较为突出的上胸甲以及帕梅特刻痕，这些风铃的专属特征也有在这个比例下好好再现，完美分色，多处的刻线也可以体现出万代对这台设计上的用心。但就像前面提到的，银色内购的部分，因为这一次没有太多的裂甲，只有在小面积的部分作为点缀，蛮可惜的。不然我个人是非常喜欢这种银色的哦。眼睛的部分跟以往 MGSD 一样，透明的眼睛内可以看见内部的机械结构，整体的形状比较偏圆润。不过风铃在原作本来就眼睛蛮大的，那算是蛮还原的吧。四肢的部分像是手腕前端、大腿的外装甲以及膝盖的部分，这一次有另外的浅灰色分色，有点类似 RG 的风格，增加了点视觉情报度。身体各处的帕梅特刻痕，外盖也是采用了透明黑色，刻痕本体采用了类似透明零件的材质，单独看起来不错，但放进去后会因为外盖的黑色，效果会大打折扣。以红色来说，我觉得还算合格，在充足的光源下还算明显，但要跟动画里发光的层次感比起来，那是差得远。再来是这一次情报溢出来之后就知道的卖点之一，刻痕6的蓝色零件，这一次也不用抢 PB， 直接就在里面附上，而且替换的方式都算简单。头部将后方的监视器往前戳，取下外盖后就可以直接做更换。肩甲则是可以先向外拉动，之后往外旋转，会自然的将零件推出。更换之后，将零件往内推，之后再往内推动就搞定。胸甲的部分可以先将两侧胸甲往外拉开，取下外盖之后，将里面的刻痕推出来。这边蛮难拿的，所以建议拿镊子，或者像我一样拿铁笔，比较好拿，也比较不伤零件。之后将要替换的刻痕推回去，然后按照之前的步骤反着做回去就好了。大腿的部分则需要先弯曲脚步，露出整个外盖之后，接着将外盖向下掀开。那举出里面的刻痕零件之后，
将替换零件放回去，然后将外盖盖上就完成了。喷射背包上呢，需要先将外盖往上推，之后一样往下掀。那将需要替换的刻痕拿起来之后，将替换的刻痕卡上去，之后将外盖往回推，那就完成了。那换上蓝色之后，在透明黑的遮盖下，比对一下旁边的红色，会发现显现的效果变得更差了一些。变得说，这虽然是主打的一次很棒的卖点，但现在来看反而是一种很大的缺点。武器的部分，标配的光束步枪、2把光束剑，以及最强的复合式盾牌。光束步枪可以配上内建的光束特效，实现大把光束剑的效果。平时也可以拉开侧面的拉杆，插在风铃背面的位置。光束剑的长度颇长，看了看板件之后，才发现是沿用 HG 风铃的板件，真有你的完蛋！这个地方给我偷懒。步枪和光束剑柄后方都有额外设计的孔洞，这一次装在手上的方式是在手掌上有额外的凸起卡榫，将武器的孔洞插进去之后往下推，就可以固定在手上。那整体来说是非常稳固的。那第一次看到这样的设计哦，干得好，完蛋！再来是这台的第二个卖点，无需替换零件的复合式盾牌，这个万代也是不演了。组装说明书的第一步骤就叫你先组装武器，让你直接先体验到这一次的盾牌设计有多厉害。本身是由开局就送的11个浮游炮组合而成，之前都需要一个替换零件作为基底，那这一台呢，则做到了完美的结合。其中作为最初基底的3颗浮游炮在组合时，本身带有卡扣，在跟其他零件组合完成时非常的稳定，不会有散掉的情况发生。这边的组装都很简单，但只有一件事情要注意，这2片蓝色的零件在组装时是用滑动的方式滑进凹槽内，角度不对的话非常容易喷掉，会建议组合时先将灰色的连接件取下，单独滑进凹槽之后，再将蓝色的零件卡上去，不然零件飞出去被地板精灵吃掉，那是会哭出来的。那另外浮游炮在分开的情况下，也都可以附在风铃身上，让风铃看起来比较壮硕。我个人比较喜欢这种像是全装甲的形态。还可以搭配另售的透明支架，实现战斗状态。但我没买，但我这边是用萝卜魂在进行改造，那装上去之后看起来也是非常的帅气。再来，其中组合成后裙甲的4颗炮，灰色的部分可以分离，安装在步枪上，形成高出力的形态。接下来看可动，头部因为额外的可动关节，配上脖子、俯视跟上仰都有2段可动，其中上仰角度特别优秀，前后摆动、侧摆都没有问题。那左右旋转的话，如果角度太大，天线会打到后面竖直的光束剑柄，那要注意一下。躯干可以将整个上半身向前拿动，带有2段的段位，弯腰又有2段可动，不过驾驶舱开会卡到腰部，因此角度不算很大。那后仰的部分表现还不错，驾驶舱盖则是向外拉出之后再向下折叠，就可以看到整个驾驶舱细节。那这个关节也是属于比较紧的关节，所以建议一样用镊子或是铁笔来进行拉出。附近没有其他的护甲，因此整个驾驶舱一览无遗，这个做得好。上面的黄色护甲同样可以向外拉动之后往上微幅掀起，侧摆有2段可动，表现不错。左右旋转也是正常的水准，另外也不用担心玩一玩之后会拔出。本身在组装时是透过平口的圆形，先反向组装之后旋转回正面，所以本体是表现很稳定的。手部这一次一样有外摆关节，肩架可以向上掀起大概70度，侧面平举90度，前臂的部分可以旋转，手肘弯曲是2段可动，那其中一段呢是在前臂，在正面弯曲的时候角度呢大概是150度，但旋转前臂之后只剩下单段可动，角度只会剩下90度。手背的部分这一次有做出额外的关节，可以内外翻折，那向外幅度比较大，大概有90度。其余的根部旋转、手腕旋转、手掌可动都是大家熟知的正常水准表现。腰部的部分，前裙甲可以翻折180度，整个裆部也可以向外拉出，让脚的可动范围更大。侧裙甲也有小小的可动，大概30度。底部则有隐藏展示架中的掀盖设计。脚部在连接腰部的地方有滑动关节，可以将风铃抽高大概0.5公分。前后踢范围各90度，侧踢的范围也有90度。根部旋转这一次比较惨，幅度偏小。再来不知道是这一次套件本身的问题，还是我把人太多次。脚部在把玩的过程中容易不小心整只拉出来，欢迎同病相怜的人在下面留言取暖一下。屈膝在这一次的表现很亮眼，总共3段，弯曲幅度也非常大，大概150度。同时可以看到装甲分离的联动效果，虽然没有到华丽，但这种简单列甲可以看见许多内构骨架的设计，蛮深得我心的。这边可以直接给满分。脚掌可以整个旋转，那前后摆动也没问题。侧摆的话大概30度，抓地力还算够用。
前脚掌同样有2段可动，其中一处是在脚尖的位置。喷射背包的部分在光束键柄收纳处可以150度前后搬动，本身是球形关节，也可以微幅的自由旋转角度。其中在取出光束键柄时，因为安装是由背包上的孔洞插进去的，因此在搬动到最底部拉出键柄时，很容易连根拔起。但向上搬动之后再拉，就可以避免这一件事情。那么以上就是这盒 MGSD 风铃钢弹的开箱了。坦白说，我个人是很喜欢刻痕六的状态啊，所以这一次它表现上没有到那么好，让我有点失望。那可能会有人说，不是啊，这次 PB 限定的东西都给你附上了，你还要嫌哦？当你很喜欢的一台机体今天被宣布说要以顶尖的技术制作成模型套件的时候，你会很期待。但成品出来之后，机体标志性的外观却没有达到理想的状态，难免会失望。但不能否认的是，这台风铃它应该是目前表现上最好的风铃钢弹，它整体比例抓得很好，然后可动也很优秀，最重要的就是那块完美结合的盾牌。所以你问我说会不会推荐，我还是会推荐去买，而且现在虾皮上应该找得到，听说货还蛮充足的。那我个人是认为说，万代这一次应该就是要你买2台，那一台是红刻痕，然后一台是蓝刻痕。那坦白说，它如果刻痕做得很好的话，我是真的很有机会买第2台，但可惜没有。那希望下一台 MGSD 命运同样货也可以那么充足，让大家都买得到。好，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那欢迎各位留下你对这台 MGSD 风铃的看法。那我们下支影片见，拜。